这个物品还在冷却中，这个物品还没准备好。好，就是这里，连我的骨头都感觉到这些生物的力量了。当然，被这些东西吸引过来不是只有我。太迟了，外来者，神庙现在属于我的主人，祖尔马上就会唤醒达萨，食人妖帝国就要复兴了。才不会让你称心如意，怪物！我不在距离范围内，他太远了。是个强大的罗影，看来你当祖尔的祭品刚刚好。快保护祭司，谁都别想通过。
为黄金而来，却只会粉身碎骨而去。 我会挖出你的心脏。 达达的力量，你不属于这里。 我有阿塔达萨的力量。
属于这里。金花，感谢你们把祭司杀了，我对神庙的控制只会越来越强。Thank you.
你！身碎骨了，无所谓，我能修好它。要是宛城你死了，那就没得救了。不错嘛，比我想的还厉害，但我还是会喝光你的血。达萨很快就会苏醒，但你活不到那时候了。